最近要买空调的朋友真的可以看一下这个牌子，它巨省电。我给你看一下我们家这个电费单，真的离谱，就巨离谱。这是一个开中央空调家里24小时不关的一个电费单吗？真的是的，确实没有错。而且我们家还有其他电器，电脑、厨房这些电器，房间这些电器等等，这是我每个月交的电费，这太离谱了，真的很省电。当时买的时候，销售就有说过省电，但就是觉得中央空调嘛，可能也不太会怎么省电吧，但确实是用下来这么久，我们家交的这个电费真的是属于比朋友家要少很多的，就同样开的情况下。不过也有可能是我温度就调的比较正常，我不会调到那种我特别热，像今天特别热，我也不会说开到20度以下。之前特别冷的时候，我也没有说开到过26度、27、8度那种，就可能开到个22度，就这是我调的温度，所以你们可以参考一下。但是这个牌子真在我眼里是有点东西的。